几个小时前，麻省理工出了一条头条新闻，他们成功的研发了全球最便捷的新冠检测方法，就是通过咳嗽的声音来判断。原理是，新冠患者的肺部受到感染，他们的咳嗽声音和普通感冒不一样。普通人耳呢是听不出这个差别，但是电脑却能够判断出来。麻省理工把2500名新冠患者的咳嗽声混入了7万名测试者中进行实验，准确率高达98.5%。下一步，他们就会把这套检测系统做成手机 App， 大家到时候只需要对着自己的手机咳嗽，就能轻松的出检了。剑桥大学最近也在做这个方向的研究，准确率目前是80%左右。还有一点值得说的是，这个检测程序并不是这2所大学的学者们写的，而是由人工智能编程的。用接地气的方式来说，就是剑桥大学和麻省理工，他们各自养着自己的人工智能电脑小宝宝，自己学习，自己慢慢升级长大。有天，科研者跟他们说，我现在想辨识新冠患者咳嗽，你有办法吗？然后这俩宝宝听了很多新冠患者和普通患者咳嗽的声音样本，自己给自己写了一个程序，找到了辨别方式。之后跟科研者说，我找到方法啦，你们把这个程序拿去用吧。是不是有一种科幻电影的代入感啊？